这是美国的白宫，这是白宫的椭圆形办公室，这是美国总统的桌子。这张桌子有145年的历史，它和一艘幽灵船以及造成了100多人失踪的探险事件有关。这是怎么回事呢？这期节目我们来聊聊这张桌子背后的故事。100多年前，欧洲的探险家们相信，在遥远的北极有一条能更快通往中国的路线。英国人把他们的想象称为西北航道。对于当时的人来说，闯入北极就像进入外星，连续数月太阳静止不动，仿佛永恒的白昼，极端的低温，大海被一片无尽的白色寒冰相连。但即便如此，他们仍然相信北极一定存在着一条可以航行的海洋，只是还没有人能活着找到。英国人约翰·富兰克林接受了这项军事任务，他将率领一支先进的船队继续寻找这条神秘的航道，但是他们从此一去不返。1845年的春天，一支多达134人的大军从英国出发，到达格陵兰。2艘世界上最先进的舰船正在等着他们，可能是为了壮胆儿。一艘船叫幽冥号，一艘船叫恐怖号，名字来源于希腊神话中的黑暗之神。2艘船经过改装加固，配有蒸汽发动机驱动的螺旋桨和前后钢制甲板，并自带供暖。船上满载着1000本书和紧急加工的8000个罐头，够所有船员吃上3年。他们还随手带上了3只宠物，猴子、狗和一只抓老鼠的猫。大部分的英国船员都是第一次去北极，而经验丰富的指挥官富兰克林曾3次前往北极探险。他以严格的军事管理著称，登船之前他就颁布法令，禁止船员们在3年内说脏话以及喝酒。5名船员立即退出了，剩下的129人乘着黑暗之船向着西北航道出发了。7月下旬，一艘捕鲸船在格陵兰西海岸最后一次见到了恐怖号和幽冥号。这2艘探险船就再也没有出现过。消失了15年后的1859年，在一座岛屿的石堆中发现了一张纸条，它被称为胜利点笔记。大意是，大船出发了1年后就被困在冰中，我们已经在船上生活了1年，有8个人先后死了。最后还写着一切安好。大约1年后，同样在这张纸条上又写下了新的内容。恐怖号和幽冥号所有活着的人都弃船了，死亡人数达到了24人。自1846年9月12号起，我们一直遭到围攻。指挥官富兰克林已经在1847年6月11号去世。除了这张纸条之外，没有发现任何文字记录。很多年后，人们也完全不知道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更多消息都来自当地因纽特人的口述。他们看见一群精神恍惚的白人拖着装满货物的雪橇在雪地上艰难行走，这群人马上就要饿死了。后来他们知道，这群人是因为拒绝吃人肉才饿到现在。因纽特人收留了他们，给他们食物，但他们最终也死了。因纽特人说，直到好几年后，偶然还能看见落单的幸存者在白色冰原上孤独地行走。这些可怕的描述传回到英国，英国人拒绝相信因纽特人的说法，他们认为堂堂的英国军人怎么可能同类相食，这让因纽特人的证词在100多年里被忽视了。到了20世纪80年代，人们重新寻找129名船员的下落。随着越来越多的考古发现，这团百年迷雾正变得愈加清晰。研究者在10多个地点找到了多具尸体，通过现代医学研究发现，铅中毒导致了这些人出现严重的精神和身体问题，而坏血病和肺炎是造成多数人死亡的主要原因。他们的食物罐头制作紧急，遭受到污染，这可能是铅中毒的来源。同时，人们在威廉王岛上发现的一些尸体有被切割过的痕迹。随后的一项研究证实，从400块骨头碎片中发现，真的存在着同类相食的情况。饥饿的人会抽取骨髓来获得最后一点卡路里和营养。此后，更多的考古仍在继续，每年都会有新的发现。这场灾难也成了影视作品释放想象力的好题材。其中一部著名的美剧是2018年的《The Terror》，改编自丹·西蒙斯的小说《恐怖号》。一群被诅咒的船员被北极的恶灵报复，最终的幸存者却谎称西北航道根本不存在。2014年，加拿大人在自己的地盘上不懈努力，终于又有了新的发现。他们找到了关键的幽冥号残骸。2年后的2016年，在威廉岛南部的恐怖湾，他们又发现了丢失了170年的恐怖号沉船。
船体完好，几乎还能航行，而这艘船的位置却出人意料地出现在幽冥号以北70多公里处。诡异的巧合是，恐怖湾是在1910年命名的，当时谁也不知道恐怖号就一直沉在了那里。加拿大人对这件事最上心，最近他们又从幽冥号上打捞出一本日记，也不知道能解密出什么新的内容。回到开头，现在我们来看看美国总统的桌子和这件事儿到底是什么关系。在富兰克林船长从北极消失的2年后，英国海军终于决定派出搜救队去寻找，他们甚至悬赏2万英镑征集线索。1852年，一艘英国海军船出发去救援，它的名字叫坚毅号，但它也明显低估了北极探险的艰难。它和其他几艘船一起被冻住了，只能等待救援。挣扎1年后，这些船还是被遗弃在浮冰上，船员们挤在新的救援船上逃离了。奇怪的是，坚毅号后来自己脱离了冰层，这艘幽灵船独自向南漂流了1900公里，最终它被一艘美国的捕鲸船发现。4名水手登上这艘鬼船，发现船上空无一人，但所有的设备仍然完好。船长巴丁顿知道这艘英国船的故事，如果把它卖掉，肯定能大赚一笔。而这一切都发生在英美关系处于紧张的时期，英美之间正准备着第3次开战。当时的英国人威胁，我们会迅速结束这场战争。由于南北战争前内部的紧张关系，美国人其实并不想火上浇油，于是希望给英国人送礼，以此来表明善意。国会凑够了4万美元，买下了坚毅号，举行了盛大的仪式，将它归还给了英国。英国人表示很高兴，维多利亚女王代表英国接受了这艘船。此后，坚毅号又一直服役了23年。到了1879年，英国人意识到美国正变得强大，他们希望还给美国人一个惊喜。于是，海军发起一场秘密的设计竞赛，要求用船上的木材做成一件家具，作为礼物送给美国总统。这张桌子最早的设计图上还有英国女王以及时任美国总统海斯的肖像。随后，一位在船厂工作的木匠埃文登熟练地用坚毅号的木材把图纸变为现实。但是很多年后，埃文登却由于担心失业，一时想不开而自尽了。如果他知道自己的这件作品将影响如此深远，估计他能想开点吧。后来，这张桌子的命运也有点坎坷。7任美国总统一直用这张桌子，直到1902年，小罗斯福曾将它搬走。富兰克林·罗斯福在2战期间又把它搬了回来，他要求在桌子前面加上一块挡板，来遮住他的轮椅。但这个愿望在他突然离世后才实现。1948年，白宫重建，开始有了椭圆形办公室。然而，这张桌子也不知道被扔到哪儿去了。1961年，约翰·肯尼迪和妻子杰奎琳入住白宫，杰奎琳亲自搜查，寻找藏在白宫里的宝藏。结果，在一堆杂物的下面，他重新发现了坚毅桌。这也让肯尼迪成为第一位在椭圆形办公室使用这张办公桌的总统。这张肯尼迪儿子从桌子下面的活动柜门钻出来的照片，让这张桌子成为了美国人热议的焦点。当肯尼迪遇刺身亡后，新的接任者迟迟不肯搬进来，直到把坚毅桌拿走，他才同意搬进椭圆形办公室。1977年，吉米·卡特再次将坚毅桌搬了回来。自那以后，这张桌子就再也没有离开过这里。上一任总统乔拜登希望把特朗普碰过的东西都搬走，但遭到了白宫工作人员的拒绝。桌子以坚毅号的项目制成，长度是1.8米，宽1.2米，高83厘米，制作成本相当于今天的25000英镑。对着椅子的一面贴着一个铜牌，上面写的是：坚毅号作为搜寻富兰克林探险队的一部分，被美国人发现。美国人民买下了这艘船，作为礼物送给女王，以表达善意和友谊。这张桌子是由坚毅号的木材制成，赠送给美国总统，以示纪念。抽屉里面有一处算不上秘密的秘密隔间，桌面左侧还有一枚红色按钮。有个笑话说，特朗普第一次走进椭圆办公室，看见桌子上的红色按钮时，眼前一亮，这应该就是传说中启动核武器的按钮了吧？然后他马上按下去。很快，服务员端着一杯可乐走进来说 May I help you, sir？ 虽然这期节目就要结束了，但这张桌子的故事还在继续。特朗普刚回到白宫的1个月，自称有洁癖的他就宣布要把桌子拿去翻新。而就在这张桌子搬走的几天前，马斯克的儿子在坚毅桌旁挖鼻屎的照片又再次刷屏了。
而他爸爸马斯克发射的卫星可能此刻正在北极的西北航道上穿梭。100多年来，世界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而人类的故事也存在这么多奇怪的联系。